首先，组装轮胎，找到配件包这2个零件，准备尖嘴钳，拉开扣上去，盖上盖子就可以了。第二步，压力表，缠上止泻带，并准备14号没开锁紧。第三步，呼吸螺丝换起来，用手转紧就可以了。缠上止泻带，并锁上，准备活动扳手。24号没开，O环要拿起来更换成止泻带，使用活动扳手趋紧，若更换为长枪，同样做法。最后锁上快速接头，配件包里的束环，束上进水管2端，并装上绿色滤网、粉色、蓝色 Y 型端子头，接补肋架，黑色为接地线，请务必安装，防止漏电，就完成咯。